肯定你们也特别好奇这些脚印到底是谁的呢？小薇和小爱也很好奇哈，谁这时候大中午的会来海滩上玩呢？而且看样子有很多脚印哈，估计啊会有好多人。那我们循着这个脚印，我们去找找看看这脚印通向哪儿吧。哎，它通向一条旧船，旧船这块啊传来了说话的声音，谁呀？哟，有字母藏在这儿，快快快，我们看一下都是谁。啊，嚯，我天哪，好多人在这儿啊，他们在开会吗？哦，原来是一对一对的，都是好朋友，在这干嘛呢？哎，那我们去问问吧，我们派这个小 A 和小 I 过去问问。哎，伙计们，你们在这干嘛呢？大中午的。哦，原来他们在这避暑呢，中午太晒了，所以他们躲在这个旧船这儿聊聊天。那我们能不能跟你一起玩呢？小 A 和小 I 可不可以加入你们呢？行啊，可以啊，欢迎欢迎欢迎。那我们来有请哈，他们就一起玩个游戏。你看一共多少个人呀、啊？哎，挺多的。1, 2, 3, 4, 5, 6, 7, 8, 9, 10，十个人，而且是一对一对记，我觉得比较好记，对吧？那你们先跟小 A 看看能不能拼一下吧，我觉得应该可以哈。来，我们试试，从开始。啊，不错呀，每个人都能跟你合拍，看来你们可以一起玩了。我们有请小动物举牌，快出来。那中间还是我们的字母 A 哈，我们来看看前面换人了。A，fat，fat， 可以念出来吗？可以念出来吗 ？fat，fat，fat， 太棒了。第二个 ，a， 这次是谁呢 ？a，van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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没问题吧？我觉得你肯定可以拼出来 ，van。The next one， 啊，hat， 太棒了 ，hat， good。Next one， 啊，nap， 对吗 ？nap， good， 不错。啊，sat， 对了 ，sat。不错不错不错，能拼这么多单词哈，再来 ，rat， 继续 ，lap， good， map。但是我微信现在挡住中间的 I， 我说 map， 你知道中间是字母 A 吗？可以知道，对不对？因为它发大嘴的 I 音，是不是 map？ 太棒了 ，wax， 可以记住吧？哇，太赞了，太赞了 ，fax， 你看到 x 了，对不对？所以可以拼出来哈，来 ，ran， 可以记住吧？so easy 哈。那 next one， ham， 对了 ，ham， 所以你看这十个辅音字母好像和小 A 很合拍，组成那么多单词，对不对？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哈 ：fat，van，hat，nap，sat，rat，lap，map，wax，fax，ran，ham。哇，这些词如果你都能记下来，那你可是太牛了哈！扩展了这么多词汇，
但是呢，你现在不用刻意的说一定要去背下它来，因为呢，你可能很多都不知道它的中文意思。没关系，但你只要能念出它来，那如果妈妈把它念出来，你能拼出来，现在就达到目的了哈。好，小 A 你结交了这么多朋友，那接下来叫我们小爱了哈。小爱同样要跟他们十个人在一起拼，那我们来试试哈。第一个，嗯嗯，五个，嗯嗯嗯嗯，对了，那这一轮呢要跟小爱一起拼了，那你来看看第一个，小爱我们就知道发一根手指的一，对吗？所以第一是 C。v， 很快你就不用 v e v c e c 了，你直接可以念了 c v c v m m v l， 看到了吗？慢慢的你就具备这种技能了，所以你就根本不用 f e c l e l 这样来拼了，明白了吧？这就说明你自己啊在提升，你自己呢知识水平啊在增长。那小爱能跟大家拼成多少种呢？有没有能超越小 A 呢？这我们得一点一点看哈。来，第一个 lip， 对了，你直接就可以等待它了，对吧 ？lip。第二个 zip， 太棒了 ，zip。下一个 fit， good， fit， 太好了。Next one， me。Mix, good, mix, good, 太好了。Next one, read, 对吧 ？Read, 太好了，直接就念出来。Next one, e, he, 是的 ，hit, 太好了 ，hit, good, e, c, sit, good, e, we.Wig, good, wig, OK. E, C, six, six. E, C, six, yes, six. E, need, 太好了 need. E, pin, good, pin, 好了。那么我们看看能不能超越小 A 哈，也很多。来，第一个 lip, zip, zip, fit, fit, mix, mix, read, read, hit, hit, sit, sit, wig, wig, six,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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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ib, nib, pin, pin。不相上下，对不对？两个人结交的这十个辅音字母呢，都组成了很多单词。那我们通过读这些单词呢，还有记这些单词，其实就能扩充我们的很多很多的知识了，对不对？所以这一点特别特别重要。太棒了，他们结交了这么多好朋友。那我们来复习一下哈。首先是我们先有请的小 A 和小 I， 对不对？两个人特别孤单，因为就他们俩一起玩很没劲，所以他们就去寻找小伙伴。找到了六个小伙伴，首先是哪六个辅音呢 ？p、b、t、g、k、g， 对吧？然后他们分别跟小 A 和小 I 一起组成了很多单词大家庭。那紧接着呢，他们就去海滩，他们又遇到了十个小伙伴，分别是 ，m、n、r、n、u、n。对吗？认识了这十个小伙伴以后，他们又分别跟小 A 和小 I 然后一起拼，组成了单词大家庭。那么说到这儿呢，今天我们也认识了不少单词了，所以呢，薇薇打算带你们到字母村特有的单词牧场里面去看看。那这个单词牧场里边啊，可是有任务的，就是拼词。拼词牧场马上开始，先让你们看看拼词牧场长得什么样子哈。对，就是这个样子的。第一轮叫做单打独斗，什么叫做单打独斗呢？我们一起来亮家伙哈，就是当单词出现的时候，你要迅速的把它拼出来。单打独斗这个环节呢，一般呢是
只把一个系列的放在一起，不会呢有过多的这种混淆。但是一会儿第二关可就比较难了哈，叫混合多打，就把今天学的东西全都揉在一起，反反复复的考你。那么这两关通过了，我就可以奖励你们玩一个好玩的游戏，但是我们要先通过这一关才行哈。来，准备好单打独斗第一关，来 gap dad 大声念哦 pat rat tap bag pad fat bat van set hat Ham, lap, map, wax, fax, run, nap. OK， 好了，那你看到刚才第一轮单打独斗还是有点挑战性吧？首先速度还是挺快的，对不对？那是因为威廉带着你念的速度比较快，但实际上呢，你自己应该再来第二次。第二次呢就没有声音了，薇薇完全不做提醒，怎么样？我们让他们迅速消失一下，然后我们来第二轮。第二轮呢只有你出声，我反正是不出声。准备好了吗？来，第一个 cap number two go pat pat rat tap bag好了，那么第一轮结束了哈，紧接着第二轮可就来了，准备好了，第二轮单打独斗 ，bit 大声来 ，nip， did， tip， pin， six， mix， dig， lip， zip， read， hit。Wig, sit, big, fix, pig. 好了，那这些全都是关于小爱发什么音啊？一的音的。那你能不能自己来一轮呢？好，那如果你自己完全能完胜了，一定要给薇薇留言。薇薇，我完胜了，拼词牧场第一关单打独斗我已经完胜了，就说明你胜利了哈，那就代表着你可以进入下一关了。不过现在薇薇要让他们全都消失掉。好，从 bit 开始，你准备好了吗 ？Go go go！ Bit, nip, bit, tip, pin, six, mix, take, lip, zip, red, hip.太棒了，恭喜你过关，记得给薇薇留言哈。好，那接下来呢就比较难了哈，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第二关，叫做混合多打。混合多打它为什么难呢？就是因为它把所有学的东西都混在一起考你哈。那我们来看看接招 round one 第一轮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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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dBig， 对了，你发现混合多打里面啊，颜色也变了。之前的混这个单打独斗里面呢，是把中间的元音字母还给你标出来了，让你一看，哦，我提醒我应该发这音。可是，在混合多打里面呢，单词颜色都一样，没有人提醒你了。看看你能不能念出来哈 ，dad， big， fat。
但你发现薇薇呢带你读了前几个，后面呢基本上我只有这个气息了，没有声音了哈，主要是让你自己来练习。Round one， 如果你能胜任，那我们马上进入 Round two， 第二轮。第二轮呢，你要完全靠自己了哈 ，Vivian 可是一点也不帮你了。来 ，Wing，Go Go Go。如果第二轮 round two 你已经完胜的话，记得给薇薇留言，因为我要奖励给你们一个游戏。游戏时间到，眼疾嘴快，打定数。